好不好？台湾跟澎湖啦、马祖啦、电缆海底电缆常常被搞断，所以现在认为说是大陆有一个货轮被抓了送回来，到底你是不小心碰到还是故意的啊？那这个宏泰货轮海巡署呢登船去检查到底怎么回事啊？那另外呢，这个10天里面2次把我们的电缆搞断，所以管碧玲说这是现行犯这个全一轮为什么我们把它押来？因为呢10天没搞断我们2次，你这是什么意思啊？那台澎3号海朗被中资货轮拖断，所以呢押回来那之前的马祖也被弄断，所以总统府说不能排除灰色地带的侵扰手段这个是灰色地带故意来搞断我们的海缆那所以1月3号那个时候呢，一个叫做坦桑尼亚籍顺兴，因为他很多都在这些国家注册了那结果呢就把这个中华电信的海缆拖断。2月25号又一个中资背景而且呢船上的人呢，这个都是有中国籍的多哥级宏泰轮，在多哥注册的那所以呢，台马2号海缆变成全部断然后呢，现在呢，台澎3号海缆又全部断，到底怎么回事？看一下。海巡署25号登上多哥级宏泰货轮，带走船上8名大陆籍船员，因为他们涉嫌拖断海底电缆，导致澎湖离岛和台湾的通讯网络中断。海底电缆是数位生命线，而这次台澎第3电缆疑似被陆资货轮给拖断，外界就担心可能是大陆对台湾进行灰色空间作战。对此，国台办26号是表示，这全是赖政府的政治操弄。全球每年约发生100余起的海底光缆损坏事件是常见的海上事故，民进党当局在基本事实、事故责任尚未理清的情况之下，刻意的渲染，企图政治操弄，不得人心。但宏泰货轮为何在台湾西南海域徘徊2天2夜？国台办表示，相关情况还在了解当中。海委会管碧玲则回应，为了守护国安，会采取最高规格防范。中国如果是利用台湾的民主法治，然后来进行阴谋不彰的灰色地带袭扰的话，我们怎么办？所以这个是我们带案回来的时候，我一直在心里面思考的一个问题。好，国台办生气，说呢，民进党没有搞清楚事实，就故意政治操弄，说什么是我们这个他的船呢把我们的拖断，他故意的。所以说大陆也在检查核实当中到底是怎么回事搞清楚但是呢，民进党就已经讲了，就是政治不是他说还搞不清楚了搞清楚再说。那你看台湾跟马祖之间有海缆有这个台马2号、台马3号、台马4号。那海巡署说呢，不但如此，大陆的海警船呢常常来，他们说我们是常态执法，那我们就说呢常态骚扰。什么常态执法？在我们的区，你怎么跑来？海巡署说，恐怕已经真的变成常态了。因为呢，说呢，到金门海域已经60次大陆海警船，60次的，在很短时间已经来了6次，他不是经常来了吗？就变成这样子嘛。来，余văn兄，所以的确这种东西是第一个，我们当然要先证明，的确是中共的注册的外国籍的这个船，他们下锚的时候把它给偷断了。因为它不是那个什么拖网渔船嘛，它在渔船还有渔网有可能会拉断嘛，那你这个就只有下锚的时候才拉断，所以你要去证明的一件事说，的确是这条船是他拉断的，那他为什么要在这里下锚？那你船就要讲清楚了，茫茫大海，你为什么一定要在这个地方下锚？就你下锚的时候就刚好就把它给勾断了。不过最重要的是你要证明的确是他干的，因为那个船。我们这个台湾周遭海域的那个船来来去去实在太多了，你要证明是这条船干的，那这个证据好不好采集呢？这个不晓得因为我们都不是专家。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金门跟马祖其实他们的压力是非常大的，海巡署的人员，你看中国大陆的船这么多，他随便派1条船、2条船，然后越境，然后在这个地方。做一些活动来压迫你，心理上制造这种压迫感，你都很难处理。那你要求说我们海巡署的船说，他只要出来，我们要去应付他就要去做驱离
我跟你讲，真会累死了。这就像我们战机一样，他的飞机这么多，他可能1个礼拜只要派1个飞行员，可能只轮到1次，就进入这个中线，在中线附近这样活动。我们很可能就是每天都要起飞，每一个飞行员可能都要分到1次。他真的要密集这样干，他有这个能力做得到啊。所以我想讲把你操死了，就是。对，所以我想讲哦，两岸之间哦，任何人跟我讲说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就可以解决掉双方之间的争执，不管是战争，不管是和平，或是不战不和，我都要讲两岸的关系大概是全世界最复杂的两权之间关系的其中一个。你告诉我你要怎么处理？譬如说金门马祖，他们的船越界了，他们的海警船进来了，那我们的这个海巡署人船要去赶他走，他都不走，你打算怎么样？你认为我们是真的敢把他撞了，或把他射击吗？不敢嘛。所以就是说，这是一个很为难。所以呢，我们的政府就要处理这种事情，要有相当的弹性，要认为两岸之间基本上是政治的问题，不是军事，不是外交，不是其他的问题，就是政治的问题。如果是政治的问题，那就请你用政治的方式来试着去解决。你说你在加强战备多少这个军费增加多少 GDP 的3%、5%、10%，我讲了上述这些情况，军机、军舰的这个接近中线或超过中线，还有海巡船这个海警船的问题，包括这种一般的货轮勾断了你的这个底下的这个电缆的问题，我告诉你，你一样是没有办法解决的。来郑。我个人觉得说，当然是通讯对于战时还有对平时来说是非常的重要。你说它是不是影响到这个国安？因为这个海缆不断的被侵扰，它也可以帮上纲到这样的一个层面啊。只是呢，这就是刚刚玉芳兄所提到的，你就是必须要把它厘定真相嘛，把它厘定清楚嘛，是不是就是这个全移轮把它撞断的？如果是的话，你也上岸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押解动作，也可以把它问得很清楚。但是我只是说，我们的管碧玲主委啊，他不需要一开始进来，你看他所讲的话里面就充斥了非常多的政治语言，不要利用台湾的民主政治要如何，完全就是已经刻板的完全锁定在这个样的层面当中嘛。来，你说它是不是非常常态性的？也的确是啊，因为它的轮船就非常多的，注册的也很多啊。那每一个都是用这个比较是阴谋论的方法来论断的话，我觉得这个是会让你很多的焦点会因此得到一些模糊嘛。如果他觉得这个东西这么重要的话，我觉得海巡署应该还不足以啊，你可能还要煽动这个所谓的国防部，还有包括我们的数位部、我们的交通部，大家联合起来，面对于未来有这么多的状况发生的时候呢，该厘清的一个角色跟责任，以及如何在事情发生之后，能够确保我们的资安、我们的通讯、我们这个断了之后呢，能够有立刻的回补。这不是只有这件事情彼此互相那边叫来叫过去，然后互相的指责就可以解决了。这个事情如果是变成常态的话，我们是不是要启动相关跨的部会里面共同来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这才是一个面对这样的事情，而且你把它界定为常态性的部分里面最重要的一个方式嘛。世轩，这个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不管是在海上碰到的、空中碰到的，或两岸交流上面碰到的，似乎民进党所有的官员的对谈都有一个标准的 SOP 哦。就像很多台湾的年轻朋友都跟我说，他们每次看国台办讲话，感觉似乎都是同个模样。民进党也是如此。刚刚委员有提到，管立明太急着去第一个讲说这个是中共企图影响台湾的民主法治体制等等。其实船要能够证明是不是他勾断的，其实相当容易。因为有开过船人都知道，你出去的时候，它其实是有一个 GPS 的路线画出来的。船怎么回港的，其实已经不是看灯塔了。是看着你原来出来的那条线，原程返回渔港，所以要能够知道这条船它的途径非常容易。这个船也被我们扣了，我们要能够找出答案相当容易。所以说，我觉得没有必要在第一时间就马上说，哎，中共怎么样？因为这个对于两岸其实并没有太大帮助。但我觉得大家更要去思考的是什么？大家记不记得前一阵子在马祖的海缆也是断掉？这一天澎湖又断掉，事隔才多久？民众，我觉得大家会关心的是，这个是不是国安问题？我觉得当然是国安问题，要不要检讨？当然要检讨。有这么脆弱吗？下个毛一勾就断？如果这么脆弱，我觉得这个我们的海缆这个是有问题的，这个大家一定要检讨。那今天国台办的说法，我觉得也很模糊了。坦白讲，就是说你船又换了名字，那他们今天的说法上面会让大家觉得说，这个到底是不是灰色地带行动？我觉得这个难免。休息一下再回来。
那么林岱樺呢，他被检察官分5路搜索啊。当天他曾经还把他约去南机处吧，南机场。然后呢，这个他拿了个纸条，跟陈水扁那时候一样，说政治干预司法，司法干预初选啊。那道歉了啊，昨天道歉，为什么道歉呢？赖清德说你这样是对全党的侮辱，有的话就拿证明给我看，没有的话呢就道歉。他怎么拿证明呢？这种事你感觉嘛，你怎么能证明？说检察官有没有受到政治的干预，能证明吗？长官给他下令，你拿得到证明吗？所以证明根本不可能的事情，什么证什么明啊？反正就不爽你讲了。那所以这个赖清德出手，林岱樺公开道歉。本来赖清德那个烤肉趴，他说本来不想去的，后来旁边人劝他不必跟总统这样计较这种东西，对你有什么好处啊？那所以呢，基本上这个林岱樺发言转变了啊，当时是政治干预司法，司法干预初选。然后接下来说暗黑势力，就转成暗黑势力。那什么是暗黑势力呢？没讲，然后呢，现在又道歉啊，跟说那个话讲的，我不是指党内任何人啊，等等等等所以呢，基本上呢，拿出证据非常不应该的，因为真的是拿不出证据来。怎么拿证据？很多时候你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啊，你自己心知肚明啊。吴思瑶说，从来没有介入司法个案。就赖总统没有介入个案的有没有介入个案我们也不知道，有很多时候也不一定要介入个案，人家看你就看得出来，要拍马屁的检察官、法官自己会想办法去追逐那个风向当然有的是这个刚正不阿，但也有的趋炎附势那这个民进党说总统态度是一致的向来就是这样子那另外呢，这个民进党人士说呢，为了保住党内初选的门票。所以呢，林岱樺向暗黑势力妥协，因为他本来说有暗黑势力嘛，那现在呢要向暗黑势力来妥协那另外呢，高雄地检署抗告，因为他的弟媳原来呢是这个70万就交保了，说现在呢这个重新更裁，而且被收押进监就收押了那说他弟弟一肩帮他扛起那今天呢跟他有关系那个事2次被搜索。所以换句话，检察官呢，这个越来步调越来越严那另外呢，这个林岱樺他同派系的大佬呢是不相信的这个正国会的中常委叫陈茂松说，检调依法处理，不要草率，不要随便入人于罪那到底怎样我们看一下。总统官邸办餐会也顺势帮钟嘉宾庆生，拍下影片的林岱樺说现场一团和气，但没说的是总统也对他发脾气。司法干预初选，就是这话引得总统不悦。据透露，本没打算出席的林岱樺在正国会同仁劝说下才转念赴约，而当天他也特别跟被点名有意参选高雄市长的潘孟安拍照。合照后更顺势要向旁边的总统诉苦，没想到总统是当场动怒，要林岱樺拿出政治干预司法证据，若有一定查办，不然其相关发言形同指控全党，更要求林岱樺公开道歉。赖清德总统也有简单的转述赖清德总统认为林岱樺委员对于党内是不是有介入司法，或者是司法介入初选这些作为、这些说法，赖清德总统认为他应当来严正澄清。我那天也在场，赖清德总统其实讲的都是一样的就是台湾的司法有其独立性，我们要尊重司法。要勿枉勿纵，间接证实总统确实说重话，也难怪2天后林岱樺脸书发声明，还在立法院公开澄清。政治干预司法，司法干预初选这句话，不实的讯息在媒体流窜，恶意十分明显，使我感到错愕。这句话并非指控任何党内同志。好吧，现在这个议员啊、立委啊，牵涉到这些助理费的有70个人在办，加起来过去加起来有200个人。赖清德刚刚在民进党的中常会有表示有3点意见第一个就是说，以后民进党的这个民意代表的助理团队要比照公务人员任用法，不得用配偶以及3亲等以内的血亲姻亲，家人可以当志工不要拿钱就当志工，
不要呢挂名当助理啊。这是最重要的一点啊。第二就是用人为才，第三个就对助理要好一点啦，因为很多时候都助理去检举的啦，所以对你们助理要好一点啊。来，志恩。我觉得林岱樺哦，他这件事情的确是造成非常大的一个震撼啊。不过你可以看出，民进党在高雄党内的这个初选的人选哦，大家都戒慎恐惧的。其实也没有那么惊喜。我说实在，因为好像这个少掉一个这个所谓的民调比较高的。不会很惊喜，因为大家不晓得下一波会是怎么样。因为目前为止不晓得赖的这个所青睐的人是谁。那他今天发生在林岱樺的事情上面，也会发生在他们自己党内的人的身上。所以大家都在讲说，那个高雄这一场选举哦，不是民进党要赢啊，是民进党的新潮流要赢哎。不是只有他们要赢，还要特定的派系来赢。那目前党内这些初选的人，林岱樺当然很显然不是。那其他人也不，除了赖若龙是属于局系之外，其他另外2个都是旁支。所以到底赖清德所青睐的人是谁？如果真的到了初选不是他喜欢的人的话，那是否这样的手法也会放在他们的身上？那更不要说在国民党的身上了，也同样的这个欧龙谁的这个 people 很多。所以大家对于这件事情是用比较谨慎的态度来去看待的。那林岱樺当然是7届的立委，而且他过去不管在形象在地方，他是属于地方型的这样的立委啊，所以说很多人对着这件事情真的是每天就在讨论这些。但是你说他们这一些的支持者会因为这样子就比较不相信林岱樺，目前看起来好像还是铁粉蛮支持的，所以不要想说这些票可以转到国民党身上，还是不可怜的代际，好不好？但是呢，所以我觉得林岱樺当初就是拿的那一张像阿扁那个方法。以赖清德的角度，他当然要求他道歉了，因为这个国民党这对民进党是非常非常伤的。你没有任何证据来说这样的部分。那诚如刚刚赵大哥所提到的，今天通法式这个东西在地方已经流传很久，因为他们的关系太密切了。而且林岱樺也的确在通法式过去，不管在土地，还有在他自己的基金会就设在里面，还有包括他自己的家属，还有在里面几乎2个单位都已经不断在互通互流。所以说今天为什么赖清德在这个中常会里面要讲出这么重的话？因为他们应该掌握某种程度的一个讯息。不过我还是要多这个熊检在这一次呢，今天我记得拉惨，当初就是闹得沸沸扬扬。你看立法院大家一早出去就吓死了，怎么这么多的阵仗？然后在通法室，在他的服务处也得这么多，就最后到了晚上16个小时之后，他是被100万给交保的。那这个大家觉得说是不是跟柯 P 一样，已经到了什么程度？可是你看看几天之后，还是可以出现在烤肉趴，然后呢发表一个公开的道歉，形成造跑。所以说这个部分里面整个的待遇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只能说这件事情的发酵目前还在持续在进行。但是林岱樺是不是因为这样子就在这个初选里面就 out 掉呢？其实还不尽然。对你选高雄市长最有帮助。我觉得现在目前看不出来。诚如我刚刚所提到的，这个支持林岱樺，因为他是地方服务型，他不是靠空气票，他不是像其他人可以靠空气票，他就是地方服务。你被他服务了，你对他这个20几年对他都是帮忙他的这个部分，他当然就是铁杆的，他不会把这个票留到国民党。那对于他们开始认为说是不是有其他的这个党内的人在搞他，所以最有可能是这一群人到时候就不出来投票，但是你要把这个票留到别人地方，我觉得这还是有待观察了。就民意代表如果要稳定他的选票，第一个基层的服务一定要做好，要勤劳，要诚恳，要服务到家，那被你服务过的选民会感念你的。第二个就是你还是要这个问政还是要很犀利，还要很认真，就是你要靠这个所谓的空气票、形象票，但一部分人要靠扎实的组织票，形象跟组织缺一不可。来，一翔。其实我先回应一下这个赖清德主席、赖清德总统提到的这个对于助理的这个使用方式，我真的觉得其实这应该成为一个全国的通办啊，就是说不要用配偶，不要用3等亲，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真的是我觉得全国太多这种诈领助理费的事情发生了，其实甚至于我很怀疑啦，搞不好检调都有专案在办这件事情，不然怎么会办到70个人以上哈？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应该是这个成为一个全国的通案啊。但是事实上，我觉得针对林岱樺的部分是这样，就是说你去仔细看林岱樺，他那一天这个认为很冤，他讲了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说政治干预司法，第二件事情就是司法干预初选，虽然是2阶段的一个逻辑性。但第一阶段就是说你政治干预司法，你政治干预司法，任何人都可以喊得出来，但你的证据要拿得出来。如果你证据拿不出来的话，那就变空喊了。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可能会导致总统主席赖清德最不满，就是说好嘛。那如果你认为这个问题，我也不可能去看全国的检察官每一个人在干嘛。如果你找得到证据拿出来，大家来讨论，大家来办嘛，对不对？但第二个层面，其实我觉得也是另外一个，就是政治性的司法去干预初选。我讲2个层面，第一个，现在初选还早，
你知道，民进党其实没有那么快，民进党通常的做法是到明年讨论完，说到底用征召或者提名办法是什么，才会有所谓的县市首长的初选开始。现在才2025年年初，还没有到2026年，而且况且是26年年底这件事情才会定妥啊，才会有选举。所以第一个部分离初选还早，如果真的要干预初选的话，那不会是今年或现在发生的事情。第二件事情就是说，到底是对谁有利？如果真的林大化真的被办，是对谁有利？潘孟安已经出来说他不选，对不对？潘孟安已经出来说他不选，那所以好，那不会是人家空降有利？那连林大化自己的这个派系都出来说赖清德是不会干预的，所以连自己的派系似乎对这个都是觉得说，到底是从哪里凭空想象出这个所谓的这个司法冲动初选的？所以我是觉得这件事情不是不能讨论啊，如果你有证据的话，但如果你没有证据的话，我觉得喊这个就会在有一些人的耳中就变成政治的攻防，这个对于司法的议题来说大可不必。我觉得当然个案干不干涉是一回事，另外就整体的大环境跟那个氛围气氛也蛮重要的哦，所以千万不要人家觉得哦，让某些人有寒蝉效应，让某些检察官法官觉得我去趋炎附势拍下马屁啊，这个仰望上意啊，那他有可能是被叫的，有可能是自动的哦，觉得我这样就可以升官啦，哦，就可以当什么主任检察官啦，哦，就可以当什么庭长啊、院长啊。如果这样去，因为这个环境造成这样想，就非常非常不好。休息一下再回来。